而家喺一个 garden centre， 要偷偷地影相，买好多热带嘅植物。哇！嚟咯，有个大花园吓，买啲树都几好玩喎，买到咁大棵嘅树。哇，几多仙人掌！哇，差唔多四尺高。嗱，真系好似住喺啲沙漠咁，我哋。在英國你完全是見不到這種的植物，因為天氣實在太不好了。哇，大到真的不知道多少錢啊，這些這一盆仙人掌呢32歐元，都不是很貴啊。這些是假的，這全部都是假的樹，那就不用淋花了。整啲亞洲型嘅園林，好多仙人掌，假的真的都有。1.79，1歐元啫，呢個啊，細細棵樹仔，心曠神怡啊！見到咁多花都～鲤鱼啊！Anton.